很多人对身体的某些反应特别焦虑啊，一发烧就吃退烧药，一咳嗽就吃止咳药，一拉肚子就吃止泻药。但我今天告诉你一个听起来很反常识的事实，下面这6种身体反应不是敌人在攻击你，而是你的身体在拼命保护你。有时候你急着把这些症状压下去，反而可能在帮倒忙。第一，发烧。体温升高并不一定是坏事啊，是身体在烧死病菌。很多人一量体温超过37度就紧张了，赶紧吃退烧药。但你想过没有，身体为什么会主动把体温升高呢？因为大多数的细菌和病毒在37度左右繁殖最快。如果你把体温升到38、39度，病菌繁殖的速度会明显变慢，而免疫细胞的战斗力会大幅增强。所以38度5以下，精神状态还可以的话，不用那么着急吃药的啊，多喝水，多休息，让免疫系统打完这场仗。但是如果超过了38度5，高烧不退，甚至出现了精神萎靡、高热惊厥，那就要尽快退烧，并且赶紧去医院就医了。第二，咳嗽，它是在清除我们呼吸道的垃圾，强行止咳反而会坏事。很多人一咳嗽啊就喝着什么止咳糖浆，但是咳嗽本身它不是病的，是身体的一种清道夫啊，通过咳嗽把病菌和痰液排出去。如果你强行止咳的话，痰液堵在气道里面，更容易引发肺炎。所以有痰的咳嗽不要着急止咳，多喝温水，拍拍背啊，让痰顺利的排出去。但是呢，如果咳嗽超过3周，甚至出现咳血、胸痛、呼吸困难了，那就一定要去看医生了。第三，拉肚子，是肠道在紧急排毒啊，吃了不干净的东西拉肚子，很多人第一反应是吃止泻药。但你想想，身体为什么要拉？因为肠道检测到有害的物质，启动了紧急排泄模式，结果你这个时候把出口堵住了，有害物质就会停留在肠道继续被吸收，问题就更大了。所以正确的做法是什么呢？是补水防脱水。你喝点淡盐水，或者喝一点口服补液盐啊，先让有害的物质排干净。但是如果拉肚子超过2天，甚至大便带血、发高烧、严重脱水了，那就赶紧就医了。第四，打喷嚏，是鼻腔的防御系统。你知道吗？一个喷嚏的喷射速度可以达到每小时160公里。身体花这么大的力气打喷嚏，就是因为鼻腔黏膜检测到异物了，灰尘、花粉、病毒，大脑下令用最大的力量把它们喷出去。所以你如果捂得太紧，不让它打出来，异物就可能会被推到更深的呼吸道。所以想打喷嚏就打，别憋着啊！但是如果你频繁的打喷嚏，流清鼻涕、鼻塞、眼睛痒，那就可能是过敏性鼻炎了，那就得对症治疗了。第五，疼痛，是身体最诚实的报警器。疼痛虽然难受，但你想想，身体受伤了不疼，你能发现问题吗？疼痛啊，就像家里的烟雾报警器啊，如果它响了，你应该先去厨房看看锅是不是烧糊了，而不是去把报警器的电池给抠出来，对不对？吃止痛药就是在抠电池。疼痛暂时是没了，但是问题还在。所以偶尔的一些轻微疼痛可以先观察，但是持续的不明原因的疼痛、剧烈的疼痛越来越重的话，一定要去查原因，不能光吃止疼药。第六，疲劳，是身体在说我需要充电了。其实对绝大多数人来说啊，疲劳不是病，而是能量快要耗尽的信号。就像手机的电量低于 20% 了，它会弹出一个提醒，不是手机坏了，是该充电了。你不理会继续用，就会强制关机。身体的强制关机就是生病。所以感到疲劳别硬撑啊，别靠咖啡去续命，老老实实睡一觉。长期疲劳的积累才是拖垮身体的元凶。所以你看，身体的很多症状不是敌人，是信使。聪明的做法不是干掉信使，而是听懂他们在说什么。当然，任何症状如果持续时间长，程度特别重，或者伴随有危险信号，该去医院一定要去，千万别硬扛。